你不是要出书吗？对呀。书呢？等诗来就有了。诗呢？诗在路上了。不是，胡堂主，你这诗还没来，我怎么跟你聊生意？我这不是先来和老板你谈谈妥吗？我总要看看内容，再决定卖不卖，怎么卖吧。哎呀呀，光是堂主我刚才给你看的几句，就足以撑起这本书的销量了吧？就凭灵珠二十斤？还有地下开饭那个呀，见多识广的钟离客卿可都说是好诗，对，这不做个什么宣传宣传？哎，堂主，我们这都是小本生意，要是成本进去了但没人买，亏的是我的钱。放心放心，我和你担保，这诗集印出来绝对惊天地泣鬼神。这不，我来的路上就听见了一些鬼魂的哭声呢，你不信的话我叫来给你听听。这就免了。是你，依你所言，试着做了首诗，把心绪落于纸上，胸中倒是平静不少。他们真的能听见吗？泉水精灵啊。